这是啥呀？我也不知道，汤圆吧。里面还有一个不带馅儿。麻辣烫。哇，还有爱心型的呢。嗯。那是大橙子他仨的早餐。这边这个博士，我跟我小妹的早餐。其实这个应该是昨天晚上要吃的，但是昨天晚上不饿没吃，赶上今天早早饭了。这个早餐颜值满满呢。这边的也很颜值满满的。这边的厨子好没营养啊。感觉我那个像在菜场捡的剩菜叶拿回来吃了。难道不是吗？不是。我昨天我把冰箱收拾了嘛，然后里面剩了点啥，我就给它都整一堆了，要不就冷了，像一样。之前那个捡的那个菜叶不都咱妈拿三喂兔子了吗？你们现在可以把我当兔子养，家里面要有什么那个剩的蔬菜都给我留了，我不嫌。你俩快来吃饭，吃完饭悄悄上补习班了，快点。这干啥呀？这是，这边是我乱吃。哼，一会儿就放学了。什么一会儿？老妈呀，老妈。这俩这汤圆也是，这么好看，这是谁的刷牙？不像。好嘞。这个是，这玩意儿调料。这糖跟豆子，我不给他们放吗？放呗。这什么汤圆呢？怎么这么好看呢？来。这什么汤圆？还有小熊的图案。啊。妈妈，你的还有小熊的图案。啊，好香啊！这怎么吃啊？搁嘴吃。这不是小熊。你们俩吃的，这不是小熊呀。有小熊的。我给你一个小熊吧。这个掰了，哦，来，你看你的小熊在哪儿？这俏俏说你们俩这刚想扒了，完一脸嫌弃。嗯呢。俺们俩的咋的，俏俏？这什么吃？你觉得有食欲吗？没食。看吧。啊。烤的好香啊！喜欢。你喜不喜欢小熊？讨厌他。妈妈，这个小熊是汤圆，有点像吗？有，没有像。我的小熊汤圆。哎呀，为什么？为啥早晨要吃菜呀？应该早晨正常吃，这晚上吃才对。这不昨天晚泡了吗？我先直接吃了吧。药该坏了。问题是昨晚我没吃饭，我一点撑没掉啊，上火。没有味道，小熊。快吃，拿出一罐我珍藏的酱，这是我老妹儿之前给我邮过来的，一直没舍得吃，蘸着点吃吧。啊。啊。那你大概啥时候？一口一个。哎，挺好吃啊。你尝尝我俩这更好吃。没事。不好吃吗？哎呀，你俩天天吃这管啥的呀？我姐说这菜要不吃就该扔了，昨晚没煮上，所以今天早就给当早饭了。吃素不一定减肥。我的妈妈爱吃肉，我的妈妈爱吃肉，我的妈妈不仅爱吃蔬菜，还吃肥肉。睁眼说瞎话，你妈啥时候吃肥肉？Look.